十二，寻西山隐沼不日，秋为绝顶一茅茨，直上三十里，叩关梧桐铺，窥视为暗机。若非金钗聚，应是吊秋水。迟迟不相见，明免空阳指。草色新雨重，松手晚窗里。集资气幽者，自足荡心耳。虽无宾主意，颇得清静理。行尽方下山，何必待之子。